大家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再来优化一下这个提交流水线啊。这次我要加一个就是构建失败啊，邮件通知。每次提交啊，可能我们有时候不能立即看到反馈，那么这时候加个邮件通知。这样我们来看一下 Jenkins 里面怎么配这个邮件通知啊。装个插件啊 ，email，应该是 email 这个是吧 ？Intention 啊，好，就装它了，安装一下。装个插件啊，在流水线构建失败的时候，要通知一下开发人员啊，提交的开发人员。有点慢啊。然后这时候我准备了一个Groovy 的模板啊，我们把这个模板放上去。这个是一个 XML，不对，这是一个那个 Shard Library 啊，还在装啊。这里面我们在这下面加一个 email 的模板 ，new file。email 点 Groovy， 这里面写上我们的内容。你看啊，朋友们，这里面就是定义了邮件内容。邮件的内容和用户的信息啊，这里面没有写太多东西啊，这里面只是一个 HTML 模板，然后下面是项目名、构建 ID 啊、项目的地址，这些都读环境变量就可以了，是吧？构建信息。OK， 我们添加了一个这样的一个方法啊，然后这时候我们在流水线里面要加什么呢？去调用这个方法啊 ，df to email 等于 new org 点 DevOps 点 email， 好，获取到了是吧？这里面是不是加上就可以了？哎，比如说 to email， 给谁发邮件呢？哎，第一个是状态啊，就写个 success， 写构建成功吧，和流水线成功啊，流水线成功，然后后面是什么呀 ？email user 是吧？要给谁发信息啊？来，我们先配一下啊。这里面我们要给谁发信息啊？从哪里获取啊？从提交信息里获取，这里获取，看到了吗？这里面有邮箱啊，看它 email， 这个用户的 email 啊，用户 email 为空是吧？好，我加邮箱啊，注意在你的 Git 上面，这个用户他一定要有邮箱啊 ，setting 里面选择你的邮箱，好吧？选择你的邮箱啊，我就写我自己的邮箱了啊，copy 一下邮箱，然后 public 邮箱，连 comment 邮箱，哎，只能这样啊。更新一下啊，选一列 DevOps Engineer， 好吧，我给它规则啊，提交啊，成功了啊，然后这里面是不是可以选了？还是不能选啊？update， 我在这里面看能不能改啊？用户，找一下用户，然后找一下我现在用的是谁呀？admin user 是吧？edit 一下啊，把邮箱改一下，然后保存一下。OK， 然后我再来去改一下我的 profile setting， 哎，有了是吧？好，都改成这个地址啊！注意这里面要改好，你要不改好的话，到那时候可能就挂掉了啊，可能就发不出去。好，第一件事情，我们开发人员每个人都有个邮箱，是吧？然后这时候我先提交个代码试一下啊，看一下我邮箱能不能给匹配过来。哎，邮件已经 OK 了啊，我先提交一次代码，好吧？提交一次代码啊，我们得先去获取到这个邮箱，邮箱就从这儿去获取啊，要不然你从其他地方获取，除非你有一定的规则，自己去匹配也行啊。如果没有规则的话，咱就尽量用 GitHub 上面的 GitLab 上面邮箱提交，安装好了是吧 ？email 这个邮件这个插件啊，这个插件，装上这个插件。
OK，装这个插件了，然后接下来我要做的就是看一下这个 Jinx 流水线的运行啊。好，这里面我们就看一眼它的数据啊，就搂一眼它的数据就行了。有邮箱没？有了吧 ？User email 是吧？User email 啊，看一下这里面是不是 User email 是吧？dollar 的 User email 啊，我们加一个变量，在这里面我们获取到它的邮箱，在这里面再加一个参数啊，加错了，这里加 User email 是吧？dollar 点 User email。OK， 加好参数，保存，然后回到咱们 CI 里面，这里面写谁呀？写上我们的 user email 就可以了，好吧 ？to email 点 email 是这么写的吧？看一下啊 ，to email 点 email， 对，没错啊。好，就这样去写，给谁发邮件就可以了。OK， 保存一下，这个应该就是失败，构建失败了，流水线被取消了。好，保存一下。好，这时候我们就形成了一个匹配。好，形成了匹配啊。然后现在我们要配一下关于 Jinx 发邮件的配置、系统设置，然后全局配置和系统配置啊。在这里面我们搜一下 email 啊，应该先改一下这个邮箱地址啊。这个邮箱地址要改成刚才我们所配的那个邮箱地址啊。我就简单就把它都配成管理员了啊。OK， 然后这下面我们就要配这个邮箱啊。我用的是这个啊，一个 ten 的 email， 是这个吗？啊，应该是这个啊。好 ，STMP 的 server 啊，之前总配的，我看一下啊，使用啊用户名、密码，好，用户名密码写好了，STMP server 啊，这个 server 是多少 ？STMP server 应该是这个吧？看一下啊，挂条。smtp 点 qq.com 是吧？.com 啊，这个不写了。好，那现在就 OK 了啊。SMTP port 465是吧？啊，使用默认单口号吧，看能不能测试一下。哎，这里边还没有是吧？还不能测试啊。保存一下啊，我们这样来发个邮件试试吧。现在我们把它 rebuild 一下，rebuild 你可能获取不到啊，提交一下再，提交一下，然后看能不能发邮件啊。我们把 CI 这块啊，因为刚才咱们看效果的这里边加一个 sleep 给去掉。好 ，to email 点 email 啊，没错，保存。然后这时候看一下 Jinx 啊，已经开始构建了是吧？看一下它日志啊，获取代码，打包，连接失败是吧 ？error email retry 10次啊，send email to， 你看邮箱我们已经获取到了对吧？邮箱已经获取到了，但是它可能没有连上它啊。看一下啊，看一下别人怎么配的，在这里面配一个啊，然后 smtp 点 qq.com。25是没加端口吗？我用的是这个扩展的这个啊。哎，这里面成功了吗？发成功了？看一下啊 ，fed 啊没有发成功啊。然后我看一下这个里边的一个配置。这样吧，我来系统设置里面啊，在这里面它会有一个方法，流水线里面它会多一个 email 方法啊 ，email。哎，没有 email 方法。
我用的这个方法是，那是我记错了啊，email EIT 啊，email EIT。那就是我这里边配置的有问题啊。那我在这里面再配一下我的邮箱啊。哎，这里面我刚才没保存吗？你看这里面怎么又变成空了？SMTP server smtp.qq.com 对吧？只有两个啊，咱们用的应该是这个，然后账号密码 @qq.com，然后25，然后测试一下保存。刚才难道配置没保存上吗？再看一眼啊。好，这次有了啊，这次有了，再试一下吧。然后把这个流水线 rebuild 一下，重新回放一下。哎，成功了是吧？发出去了，同学们看到没有？这里边应该会有一，哎，发过来了，哎，没有。垃圾箱里面啦？不是，哎，没报错哎。嗯、收信收一下。哎，这个是好奇怪啊！我已经发出去了啊。我自己给自己写封信试一下啊。好，然后主题 test，发送成功啊！哎，你看我这会来一个是吧？哎，但是刚才这个邮件真没发出来啊，肯定是出现什么错误了。我们看一下流水线啊，你看这里边看样子是成功的，是吧？2560，看样子是成功的啊，是慢吗？当垃圾邮件了？我看已发送啊，应该有两个啊，这个没有啊，找一下啊。嗯，这个配置完之后，是吧？你看配置都是一样的啊，配置都是一样的。这个按道理来说成功了，email to user 已经发成功了。呃，很奇怪啊。这样，我们一边发一边看下 Jenkins 的日志啊。我来连接一下 Jenkins，看一下它的错误啊。好，这次我们来再发一次啊，再发一次啊，肯定是哪块有错误。这个返回不了。好，我们在这里面再把它 rebuild 一下啊，再发一次，成功了是吧？看一下有没有发过来啊。25603，没问题对吧？发上 Jenkins 的日志啊，啊也没问题是吧？你看也没有这个错误的信息啊，这就很奇怪了啊。这种情况下怎么办？我正常提交一次试试啊。说刚才环境变量里面就没有它们，再试一下啊，说不准。这次再看一下。
哎，这次也是可以的呀，他还是没发过来，对吧？垃圾件里边也没有啊。那这样，那我们重启打法啊，重启一下，restart 一下，重启一下啊。有的时候是插件需要重启，所以咱们先不往深的去看它。OK，重启还挺快啊，等我一下。没点，为什么？等等，暂时点注销了。好，这时候我们把它再触发一次啊，rebuild 一下，发个邮件。你看这里边就是我们获取到的这些变量，发送成功了。提示的是发送成功了，还真没有是吧？62啊，已发送，它好像没有把这个发出来，对吧？那这时候我们把它那什么找出来啊，就是找一下那个设置啊，找一下设置，邮箱设置在哪里？设置啊，看一下 SMTP 这块啊。我刚才是已经开启这个 SMTP 了啊，这里边我看要加一个账号信件邮件地址 smtp.qq.com 啊，启动 SSL 啊465，必须勾选 SSL 对吧？好，看一下啊，那还是咱们系统配置有问题啊，我们点一下系统设置。在这里面呢，我们需要加一下啊，启动，这是什么？这 item 啊，启动 SSL 啊465 ，OK， item 哪里去了？保存一下，这时候再来重新运行一下啊。465，然后 SSL。运营成功了。你看它是不报错的，啊，它是不报错的啊。它不管你有没有收到，它是不报错的，还是没发过来，对吧？好，各位同学啊，刚才找到问题了，是因为什么啊？是因为我这里边的授权码写错了啊。在系统配置里面，刚才咱们其实默认装了一个邮件通知啊，这里面看到吧，同学们？我刚才用这个测了一下啊，刚才我用这个测是没问题的，因为这里面我输入的密码不对，所以导致它发送给失败了啊。这里面我们只需要改一下这个密码就可以了，把密码改一下，改的是你那个授权码，记住吧，不是你的账号和密码啊。保存一下，这时候你再运行一遍啊 ，rebuild 一下，我们看一下啊，刚才这是发送的一个测试邮件啊，这刚才这个测试邮件啊，但是使用的其他插件，这次你看啊，哎，来邮件了吧？你看 ，Jeans 这个项目构建信息啊，流水线成功，是吧？构建状态流水线成功，然后它的地址。这是个邮件通知啊，加到咱们提交流水线里边了。OK， 所以说刚开始在配邮件通知的时候有一个错误啊，错误就是咱们刚才那个账号密码啊，这里边我给大家写个提示啊，一定要加上，好吧？
那再总结一下咱们刚才配这个邮件通知的一个过程啊。首先，我先在项目里面是不是加了2个参数啊？加了一个参数啊，加了一个 user email 这个参数是来获取到我们当前这个项目里面这个提交人的邮箱是吧？好，我先获取到这个邮箱了获取到邮箱了，然后 Jenkins 上面是不是先装了个插件，对吧？装完插件之后，然后开始在 GitLab 上面也加了个插件，对吧？然后我们又在这个 Jenkins 里边这个邮箱这儿做了一个配置啊。邮箱配置这块一定要注意，这里要填就是填那个账号密码的时候，要填的是啥呀？是这个，注意这里啊，注意填写授权码啊，授权码并不是一个那个，填写授权码啊，并不是 QQ 的账号密码。OK， 写个授权码。好，然后我们在流水线里面是不是加了个 to email， 对吧？加了个 to email 啊。流水线里面我们加了个什么呢？看一下，加了一个方法啊，就是 to email， 就这个啊，加了一个发送邮件的一个模板，就这样的一个过程。OK， 好，那么这就是咱们完整的过程啊。行，那么这个优化先到这里啊，感谢各位同学，咱们下节课再见。